哎呀，都受伤了，没法比了，你看，都开不好开，你看，哎呀，你看好快呀、啊，这个东西，给它个抠，它吃的，你看，这么力，这么力，嗯，真快，我来，来，你也挤不开，慢点，哈，哎呀，滋滋的，那大的，慢点。哎呀，我一看那害怕，没法治。拿锤敲吧！真的，慢点。刀都下去了。嗯。还不开。慢点，慢点刀。那刀。你别找了，你别找了。你把大油拿开，咱两个人背。呀，看这一块，这大块肉，这门咋还都在这么粘呢？嗯，一划就下来了。哦，一划就下来了。你看这个害怕的有多大？哎呦，哎呦，看这一大块。啊！哎。来来，我吃你吧。来，啊，好，要喝着牛吧，喝着牛去。这是那个大害怕的这个屎，就是黑的那个，就是啊，黑的就是屎，把屎给捏回来。嗯，还爷爷了，行了行了，回来，爷爷，然后再洗一下。哎呦，把捏好了，把那屎捏好了，洗洗它。我把这个害怕的肉清洗好了。我凉水下锅，煮煮水，放上几片姜，倒上料酒，去腥味儿。哎，把这个肉捞回来。我来端着，来。哇，好肥呀、啊！嗯，给小猫一个，俺吃吧，不吃了我。你吃啊？放到盆里。尝那一个大辣椒，回了，锅都红了。黄，那个放点火，上油。那么黑呀、啊，永山。放上油。啊？这么黑呀、啊？多放油。天得早。嗯。放上桂皮、香叶、姜、辣椒、干辣椒，还有豆蔻、白芷。放上葱段。放上我们自制的辣椒酱，倒上切好的河蚌肉，倒点料酒去腥。放点酱油提鲜，放点放入大酱，
放入水。打住打住。都说你不干活，你几没看呢？网友都知道俺老公是不干活，你干得活吗？嗯，他干起来些利索。嗯，他干起来还比我们做得好。他这些东西好。他会做。嗯，就是没时间干。嗯。看一下，放上盐调一下味儿，放上蒜苗和青辣椒，翻炒一下。即可出锅，再撒点香菜，撒点香菜，点缀一下，点缀，拌到米饭上，哇，超级好吃，太过瘾了。嗯，好了吧？好了，出锅。你爸爸炒的啊？你爸爸炒的。哦，贝贝吃吧。嗯，我说咋这么好吃，哎，先爸爸炒的吧。啊，不过差不多那好。啊，好吃好吃。哇，这块肉的。爸爸。妈妈。嗯。太香了，我老公炒的就是好吃。皮皮也想吃吧？他不吃这个，拿。哪个辣椒？好吃的肉吗？嗯，俺儿子光吃肉了，不吃那个。俺那么大一盘。大的吃的过瘾。嗯。你干啥了吗？我放个加油站。这饺子是啥？这不是古董吗？咱家还有古董呢。还古董啊？几个字钱？找几个这找两个干啥？封个警官站呢？警官站子是啥？警官站子就是梯子味儿的。嗯，你看这又不叫出门了，在家没事儿。嗯，咱自己运动运动，在家多好。行，又不出门。过啥子？那小山，那小山，那16梯，成天梯子这味儿。啊啊！冬天都梯的热的，都不穿好。嗯，现在都不梯了，现在都不梯子了。哎呀，有空光看手机了。那你哪有弄的鸡呀？鸡怎么了？这不他喂的鸡了？啊？他哪个身上爸爸？啊？他给他接的，你看。妈，人家个头啊！哎，拔两个毛就跟人身上两个头发是一样，跟头上的，没事儿。在天上的时候也得三个四级。嗯啊，体重呢？体重也提的好，一提的就这样，就这样一提。就这样一提，后面在后面是吧？过来呀，就这样提，嗯，还就这样提。哎呀，我家那提大提的。这个运动不能，人家虚啥的虚过年过了。哎，这玩意儿不用大学，你要提长了你都会。没让我这一回都提背是不？他给咱鸡接的鸡毛。嗯，这，哈哈，这看。
公鸡，啊，接你那毛哈，行吗？公鸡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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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个母鸡跑出来了。母鸡跑来跑了吧。给你为咱家人也做点贡献啊。光借你一顶帽，知道吧？其实我借两顶帽都行。哎，那个鸡顶帽还得。嗯。这面也都给好跟头发的呀。哎呦，没疼。嗯。你要啥？你要啥？别待着一个地方好啊！你给人薅光了。哎呀，一共好几根，这个脖子也得长啊。那不行，站不起来。四根、五根，行吧？再好几根。四五根就行啊。不能好多喽。好几个脖子。天那么冷还。这些根毛两根毛都没事儿。它还长吗？好长的，那我这。好回来，叫。上前的脚它也不疼，嗯，脚吧，你这疼，你薅头发也疼啊。上前的脚，我都白长它的了。嗯，长个吸血管儿管。啊，吸血管儿。啊，吸血管儿。啊，不长你的了。啥吸血管儿？吸血管儿啊，就是吸，就是那啥的。吸牛奶的。啊，吸奶的那就奶奶能做啊。嗯，行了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，你一般不够了。那几个还是够不够？有还都行、啊，这才几个、啊，才四五个，最少交十个。你可别好多鞋、啊，给他交就行了吧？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。你好那毛，那好了。有几个就行。啊，不用几根儿。哎，他这根本接不着疼、啊。你看人家的表情。你别好，你好弄大会的都不管你别说了，不中你。好了好了好了，你这样不中笑，不中教我的吧，教我的头发吧，这头发不能做是吧？嘿嘿，你们还学乖，还转倒我，我喂你还。你现在老实了吧？现在不倒了吧？要不我喂你，知道不？你要来弄我，他红了。啊，那吧。熊呢？这摸的。看了。那我这俩啊，摸的没摸摸了，是咋回事？就是在地下摸的。走吧，嗯，走了走了，出来。咦，都出来了嘞，还。这找你老公去。